Hello， 这是保养学。保养学经由那个线组关难过，关过，之后又卡住了。今天最后一站开始。原本的线路一模一样弄上去，结果不会动。这个就是我最不喜欢，为什么去换线路就是这样子。不明原因，但是没要紧，赶快那个啥，范玉和科技老板3年前给我的线组，全部靠他了。这个一定要成功的，穿过去，旧的线路打开，瞬间打开，线路比对，这个是旧的旧的它有1pin是没有用，我6pin就全满6pin全满，但是不管了，直接接上了。接上之后，电门打开，更正电门插座拔掉，新的旧的看一下，安呢，来，红线绿线黑线好。接上金刚组合，接地线接上，旧的水泥电阻这个，这个粉红色是迄个，安尼我爱接这个白色的，接上去，旧线移开，卡进去，卡住，水泥电阻无讲在安怎，就是这一颗，我记得那个是88在用的。接下来这个浮筒的部分取掉，接上新接头，再来后面这个拔掉一个，口溜溜拔掉，2个拔掉，再来趴过来。瓦珠水在这边去掉，我觉得没有办法发动是这边的问题。垫片拉掉，好，这个要取下来之前，离类分离，瞬间奶机抓起来，好，安尼线组就拿起来了。整流器取下，瞬间摘走。好，再来接下来这边线慢慢上去了，不管会不会成功，一定要装这一组了，没有退路了。线路配进来之后。后灯接上，后灯接好，靠耳线，靠线瞬间，再来一起的这个那个后边这个感应的，从底部穿过来，这个绿色跟橘色哪一边忘了，应该还好了，只是一个回路而已。再来这个整流器，因为它整流器趴过来，它刚好是锁在这边，一起的就是插在这边，上次2起是在前面，整个跳线不一样。好，再来这一把从下面穿过去，这个很难穿，直接跳过去穿过来。我还记这个原底是伫安尼过呢，但是那个时候就是为了方便了，为了整件那个美观，我就把它弄到这边了。我记得这个是没有那么复杂，因为安尼过时较袂怪。好，下来，头下来，电盘接上，这一条稍微不够长，想办法拉进去。这条线确定太短，大概差1公分，这个后来要重接。再来离类接上，瞬间接上 CDI 公母头对一下，中间有个缺口的，好，接上去了，瞬间先接上了，因为那个线不够长。好，准备打开，歹，连过电都无，愈惨啊，愈惨，冻顶，换这组起啊愈惨。看保险丝有没有，结果没有，暂时先接上，正常打开，有了，我赢，一触即发，虽然讲成功不是偶然，是突然。真的成功不是偶然，是突然。范玉和科技老板不专业，需要购买 DO 线组的可以跟保养学 UP 私讯一下，好东西推给大家。然后后来就是慢慢的把它定位之后，这个线把它接长然后这个把它接出来，因为它这个大概少了2公分啊。我上一组那个翻修的，我是觉得应该是这一条线的问题，但是不管了就是有修好就好了这吹名叫做谢天谢地